大家平安，我是黄忠宁医师。鼻子系列的第8集，今天我们要讨论小朋友打呼好大声是不是正常？什么程度我们要怀疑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开始之前，别忘了订阅、分享、按赞我的频道，让更多人得到正确好的医学育儿知识喽。好，在讲打呼之前，请大家跟我一起深呼吸，吐气。用鼻子呼吸，像刚才这个动作，空气从鼻孔进去，然后到气管这一条路，正常人啊，不管是清醒的或者睡着的，理论上都非常的通畅，不应该有阻碍的，是吧？但刚才我们大家如果没有问题的人，应该呼吸都很顺畅。但是有些人在睡觉的时候，刚才这一条路径，这个鼻腔一直到气管前面这段路径堵塞了，那导致吸气的时候堵塞就会软组织就会抖动，就会发出呼噜呼噜的打呼声音。这个其实在儿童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少见哦。根据统计，3到12岁的小孩有25%，就1/4的时候睡觉会打呼会打鼾，不要紧张。大部分的儿童打呼是不太需要处理的。可是如果真的堵塞的太严重，甚至必须要跳过鼻腔，要张口才能呼吸，那这个时候就不能置之不理咯。因为长期下来，这种鼻腔的堵塞或者是后咽的堵塞，长期下来张口呼吸会让大脑可能会缺氧、注意力不集中、冲动控制不佳、齿列不整、蛀牙、口臭等等，我们不乐见的结果就会产生。所以今天这一集影片就是让大家了解，睡觉打呼虽然可能是轻如鸿毛，但严重的时候也是可以重如泰山。那刚才提到鼻腔这一条路就像是高速公路，从基隆到高雄，常常塞车的位置总是那几个地方，对不对？呼吸道的堵塞也是一样，常常堵塞也就那几个地方。那这几个地方呢，有4大关卡，我们可以看一下哈。第一个就是在鼻腔进去的鼻甲的地方，过敏性鼻炎的孩子最容易肿胀，这个鼻甲的阻塞用手电筒看啊，对着鼻孔看就看得到了。但是在第2个关卡你就看不到了，它是在我们鼻腔的后方，叫做腺样体的地方。那再往下，第3个关卡是扁桃腺啊，张嘴我们就可以看到。最后一个关卡是后面这些肥胖的脂肪组织。大部分打呼的小孩，如果严重到睡眠呼吸中止，就是睡觉的时候，待会会模仿给大家看睡觉的时候会塞到不能呼吸的，就这4个地方，可能其中1个或2个地方阻塞所造成的那不过我们要强调，今天讲的这个是2岁以上的孩子2岁以下小婴儿，其实大部分的这种呼吸道的打呼的声音不会太严重，所以只要你的孩子喝奶啊、吃啊、长大都这个成长都没什么太大问题的话，小婴儿的打呼我们不太需要特别的担心或处理。但是有少数的有一些呼吸道的先天异常，他每次喝奶的时候就会发黑，或喝2口就要换气，这个就要立刻带给你的儿科医师检查评估那这不是在我们今天讨论的范围。我们今天讨论就是2到8岁的孩子晚上睡觉打呼的时候，这4个地方就是我们这4个堵塞的关卡，就是我们医生会去做诊断跟做处理的先讲第1关啦，这个鼻甲的部分，我们刚刚提到，除了感冒之外，大部分都是过敏性鼻炎造成的。所以，如果你的孩子是因为过敏性鼻炎造成鼻甲肥厚、鼻塞，晚上打呼的话，记得就是类固醇的鼻喷剂，赶快使用1个月到2个月，通常这个鼻甲都会有显著的改善。那当然啦，你只是喷药没有用，你还要有一些饮食啊、环境等等这个改善。那在我的书啊，或者是在之后的鼻子系列，我们也都会讨论这过敏性鼻炎的处理。第2关就是刚才提到的腺样体跟扁桃腺，2到8岁也是这2个腺体最肿胀的部分咯。这2个卡关的地方叫做淋巴组织，就腺样体跟扁桃腺都是淋巴组织。在这段时间，淋巴组织生长得特别快速，可是小朋友的脸型跟骨骼速度跟不上，所以脸不够大，但是后面淋巴结已经很大，所以就会造成呼吸道的阻塞那可想而知，腺样体跟扁桃腺都是淋巴组织，所以感冒的时候会肿得更厉害，病毒啊、细菌啊会在这个淋巴组织被我们免疫细胞抓住，所以小朋友甚至晚上会肿到完全没办法呼吸。这种鼻塞吃什么鼻塞药都没有用，因为它不是黏膜的肿胀，它是腺样体扁桃腺的肿胀所造成的那刚才提到腺样体是在我们鼻腔很深的地方，所以一般诊所不太容易说手电筒看一看就看到。在我们医院，我们可以照一张侧面的 X 光，我们就可以照出像刚才这个画面上面，看一看这个肿胀的腺样体有多大，去测量一下，就可以评估它的严重程度。那耳鼻喉科医师，尤其是这种儿童的耳鼻喉科医师更厉害了，他可以在
可以配合，还是可以配合状况下用这种软式的内视镜深入你的鼻腔，亲眼看一看这个腺样体到底肿成什么模样了。但即便我们用 X 光或是用内视镜看到肿胀的腺样体，就一定要立刻手术处理掉吗？那倒是不一定，因为这些腺样体跟扁桃腺虽然肿，但是随着年龄长大，它会慢慢的缩小，而且随着年龄长大，孩子的脸型跟骨头也会长大，所以这个空间一宽，它里面的淋巴组织越缩，也许明年或后年，它症状就可以改善啦。这样小朋友也可以少挨一刀。所以通常要执行手术之前，一定会先评估符合这2个条件，我们才会说，还是开个刀吧。第一个就是你的孩子的这个腺样体的肿胀跟扁桃腺肿胀已经让孩子符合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断。第二个就是在开刀之前，经过3个月的药物控制，还是很肿，还是打呼，还是睡眠呼吸中止，那么这2个状况可能就真的要手术了。当然也有一些状况是不符合刚才的2个条件，但是医生看到的时候已经太迟了，那个腺样体的肿胀时间太久，已经有一些其他并发症，中耳积水超过3、4个月以上，怎么治疗都治疗不好啊，或张口呼吸整个齿列已经严重到下颚啊，什么空间都不对劲了啊，或者是小朋友的生长已经太多的这个影响，让他生活品质很差等等。有些医生会说别等了啦，就先开了吧，这3个月太难熬，也许会跳过刚才讲的这个时间点就直接手术，但大部分啦没有那么严重，大部分就医的孩子还没有到那么严重的程度，我们会给他一段缓冲的时期。那就是第一个我们要正确的诊断孩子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就是要到医院睡一觉。目前很多医院有睡眠中心，如果小朋友能够在有这个儿童的睡眠中心的医院晚上睡一觉，身上会贴一些监测的东西，确定孩子晚上呼吸中止的次数、缺氧的程度，然后等等的一些数字，那么就可以有很明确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断。不过在医院睡觉不是熟悉的环境，有些小朋友没有安全感，半夜一直醒，最后那个资料也很难判读，所以有些医生会说，不然你先在家里面爸爸妈妈录一下孩子睡觉的状况给我看哈。虽然不是很准，但至少如果录到很明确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也可以给医生参考。那现在也有一些穿戴在手上的一些睡眠侦测器，也是可以借由这个 App 里面的数字来看看，好像孩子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不过这些都不是很准，只能当做一些参考。最准的还是到医院睡一觉了哈。那半夜要怎么录影、怎么观察呢？爸爸妈妈可以在孩子睡着之后打呼，对不对？那你就在他旁边陪他1小时。除了录下那个打呼的声音之外，你也要观察看看，有没有真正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形？比如这样，他打呼，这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他已经塞到他要醒过来，然后张口喘气，再进入下一个睡眠。其实这个状况就不太 OK， 尤其是刚才那个这个声音，这个持续10秒钟都终止的话，基本上你录给医生看，医生说这个非常符合了哈，大家也不太需要在医院睡一觉，终止到10秒，这真的太长了。那这样的话就必须要很积极的处理哈。那第2个条件就是说，如果说虽然他有睡眠的呼吸中止或者是打呼的状况严重，可是还没有到立刻要开刀的程度，我们药物先控制3个月看看，一样跟过敏性鼻炎一样，医生在这3个月会给你喷这种类固醇的鼻喷剂。那有些医生会搭配口服的心流。这样吃下去，喷下去，大概1个月、2个月、3个月，状况越来越改善，打呼频率越来越少，而且睡眠呼吸中止的次数越来越低，甚至完全没有发生，那就可以考虑等一等哦，可以先不用手术。但如果说你喷了3个月，吃了3个月都还是一样，那么大概还是非得做一个腺样体或扁桃腺的切除啦哈。那这样的手术不要太担心，它其实不是什么很重大，要要住院住好几天，没有哈。其实通常是很小的手术，时间也很短哈，很快在这个做完之后，甚至当天就可以回家了哈。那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上个月在《自然通讯》期刊 Nature Communication 这一个期刊里面，马里兰大学医学院发表了一个研究，针对这个儿童的睡眠呼吸中止，它除了再次证实这个疾病的确会影响到儿童的白天的情绪啊、专注力啊、冲动行为啊、焦虑等等的这些外显行为之外，他在脑部的扫描也发现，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孩子如果都不处理，他反复的缺氧，大脑的前额叶啊，现在有些区块可以在扫描发现它有萎缩的现象，所以这不只是外显行为已经出问题，连大脑本身都开始
有生病的程度产生哦。所以当下次医生告诉你说你的孩子鼻塞哦，真的要认真的处理的时候，不要再自我安慰说，哎呀，我老公也常鼻塞啊，我老公也常打呼啊，哎呀，这应该没关系，应该是遗传吧。今天这一集的结论只是要让大家知道，没有错，没有错。虽然大部分的儿童打呼不用太担心，但当他进展到睡眠呼吸中止的打呼，就千万不能坐视不管哦。这集鼻子系列就到这边啊，我们鼻子系列也做了很多集，大家可以在我的底下留言啊，分享你的感想。那下一集我们要来回答上次在网络上面跟大家问过敏性鼻炎相关问题的 Q&A 啊，千万别错过，记得订阅王中林医师健康讲堂 YT， 我们下期再见，拜拜。记得点选订阅并开启更新通知小铃铛哟。